大家好，我是小川。今天来到一个这个新海域，现在已经是涨潮了。不过他们这边潮水我有点看得不太懂，不知道他们这边涨得快不快。走吧，先赶紧找货吧，不然等下来不及了，要空投回去。这边的海蛎很肥，个个都很大。那边都有2个阿姨在打海蛎。哎呀，这里有掉的那个下水管道。 是用那个水泥做的。哇，你看，这是那个梭子蟹，哇，竟然躲到这，比我脸还大。好了，系统，我给你打点水，看一下还有没有。哇，虾，你看。 小虾很多，这边这样放个地笼，然后那边也是地笼，这上面看一下。这个是废弃的养殖场，就是这个样子。那边有一条鱼，是一条乌头，个头还挺大的。 不过已经死在那里了，这个可能是被潮水打上来，然后退潮了搁浅在这里，然后缺氧死掉的。哇，这个晒很红，这个应该是刚死不久。啊，这个可以带伞，这个是人家那个废弃的养殖场，是可以带的。垃圾给他带上去，去那边再看看。不过你看那边也有一个。 地笼，哇，这边垃圾怎么这么多？过来捡垃圾的。哇，看一下，一条石头鳗，看一下，死的肯定死的，水都没有。我在这个管道里面，这个应该是要想跑出去。 但是你看那个管道，那边不是相通的，他跑也跑不了啊，缺氧死掉了。哇，你看这条个头很大，哇，这肚子里面你看还有什么东西，还吃了什么小鱼在里面，硬硬的。这条很不错，鳃都是红的，你看，这个都是刚死的。哇，还不错。 看一下那里，从那边没有我就看到了，一只好像是花盖蟹。看一下，这是躲在这个石头底下。哇呀，出来，这么好，是不是很大？ 来，镜头。哦，这边一个空壳子，挺漂亮的，给它带。哇，这里面水好烫，这太阳晒的，水很烫。一个垃圾。哇，看一下，石头鳗是死掉的。哇，它尾巴怎么？ 哦，死掉的，这里面水很烫，应该是被烫死的。这条个头也还行，你看，还有它的身子，你看这个应该是挣扎的，鳃还是很新鲜的，这个可以带。看这个垃圾。 哦，我看到一条尾巴，你看有那个小螃蟹，开始吃午餐了，你看，被拉进去了。那这一条肯定也是死掉的，要是活的不可能被小螃蟹给拖走了。哼，
那么小一只小螃蟹还想拖走，来，借我拿出来看一下。哇，挺大挺大，你看，也是石头鳗，一样的场面。你看它的身子，一层皮都刮成这个样子了，这个场面不敢想象。如果这个要是活的，今天这些就能多买一些了，但是死掉了，卖不到好价钱。哎呀，没了，走吧。这是废弃的养殖场，捡了这么多，都是值钱货，不过已经死掉了，值不了几个钱。走，来看一下收获吧，准备回去了。大中午1点了，还在吃饭。3条，好感谢，还有乌头，手指皮，3条有2斤多，挺重的，还可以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大家喜欢我的视频点点关注，拜拜了。